银千百两，惆怅难言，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次回塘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雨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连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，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馋嘴猴豆干，忘记是件一切破事儿。进来说。事具简先，罪人猖獗，事关重大，星夜暂行。这份情报，请务必于4日之内传至吴越国皇宫。谢记。大人放心，花姐定誓死将情报送于吴越皇宫。这份情报啊，真是事关重大，你一定要亲自去传送，除非遇到不一样的事情，自己解决。大人信任相委，花姐定不负大人期望。很好，等你家宝啊。家宝啊，走错了。哎呀，坏了！字迹虽已模糊，但还是难不倒我。一份情报传送出去，一份留存以备不测。嘿嘿，我想得太周全了。不行，还是换个地方。最危险的地方也是最安全的地方，谁也想不到，花姐我居然会将最机密的情报放在一个人人都触手可及的地方。呵呵，我都被自己的机智深深的折服了。
小二，花满楼里，花姐最信任的就是你了。此信事关重大，请务必于天黑之前送至吴越皇宫。花姐放心，小二这就去。回来，你还是赶着羊出门吧。若遇危险，将此信绑于羊尾巴下，即便敌人搜身，也不怕了。花姐，小二知道。你先走，我断后。再不开门，看不见了！务必将鸡毛信绑于羊尾巴上，切记，切记！花姐，你就是死了，我也会把鸡毛信送到的。务必于天黑之前，将此信送至吴越皇宫。小二一人独居，我不放心。你二人之中，定有一人成事。花姐，你放心，琵琶一定完成交托。去吧，速速往吴越皇宫去吧！去吧！侍卫哥哥，快射，快射！好嘞！哇，打中了，打中了！太棒了！今天晚上又有乳鸽吃了。你说我们是吃红烧的呢，还是吃炭烧的呢？吃炭烧的。好。好吃。好吃，太好吃了。要是再撒点孜然粉，那就更好了。这份情报，请务必于4日之内传至吴越国皇宫。切记。情报，我的情报。不会吧？我昨晚放在帐篷上的东西去哪了？快交出来！花姐，你银子丢了。这东西可比银子要紧1万倍啊！啊，花姐，那你丢什么了？小小的、黄黄的、薄薄的一页纸，我放我帐篷上的呢。小小的、黄黄的、薄薄的一页纸。啊，花姐，我知道了，肯定是张天师昨天留下那张驱鬼降魔的符咒。去把他们叫下来。啊！去把他们叫下来！啊，快抢了吧，花姐要抢了！一个一个都给我说清楚。今日早上谁动过柜台上的东西，一一想清楚，一针一线都得给我一个交代。怎么了？这是？花姐丢东西了，要命的东西。小二，你起的最早，你先说。花姐，我冤枉啊！我每天起的最早是不错，但是我起那么早是为了什么？为了洗地板、擦桌子、打扫庭院。那你早上打扫柜台的时候有没有看见什么？没有。花姐，其实这样的，我早晨先出去溜了一圈鸟，等我回来的时候，就遇到你了。那时候我还没有擦桌子呢。
花姐，你别看我呀，我老何生为人你不知道吗？这事儿肯定跟我没有关系。我一大早都搁厨房给大伙做早餐呢，真的。花姐，我这才刚起来呢，正准备洗漱，就被叫到这儿来了。早上都是我练习琵琶的时间。我早上确实进过柜台，不过我只买了1斤豆干，没见过什么黄黄的、小小的、薄薄的纸。李莫愁呢？他去哪了？那花姐，这是昨天晚上到今天早上所有的垃圾，我都已经找过了，似乎没有你想要的东西。今天找不到我要的东西，大家都别吃饭。我说何总，你在屋顶上找什么？花姐，我寻思吧，兴许或许你那纸条被燕子给叨上来了，我给你找找啊。兴许被老鼠掉到灶台里面了。我得好好找找。花姐，你要找的是不是一张黄黄的、小小的、薄薄的，上面写满了蝇头小字的皱巴巴的纸？你看见了？在哪里？快说出来！我想起来了，我今天早上确实见过这样一张纸，就夹在账本里面。今天早上有人吗？小二，来了来啦！客官要点啥？给我来1包豆干。好嘞，客官真是识货。你家的豆干，口味 Q 弹，后味绵长，一吃难忘。哎，包装纸怎么没了？客官稍等啊。哎，这儿有一张。拿好，好吃再来。不用找了，拜拜。什么？你将那页黄纸当做豆干包装纸来用了？花姐，你别急啊，我一定想办法从洛天手中寻回那张纸。什么？你将豆干卖于洛天了？你说的可是大唐刑部密探洛天？是啊。没想到如此重要的情报居然轻松落入敌手。天将亡我，天将亡我！完了，西辰，这次你真的要置花姐于死地了。花姐，我不知道那张纸关系重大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我这就去给你找回来。花姐，我都查清楚了，情报找回来了？没有。完了，这回真完了。花姐，情报我虽然没找回来，但是我能肯定，他一定在一个非常安全的地方。何出此言？洛天突发狂犬病而亡，在他身上并无豆干和情报。洛天暴毙，此事定有蹊跷。凶多吉少，凶多吉少。3日已过，情报至今下落不明。不日，吴越国官差必追查到死。36计，走为上。
花姐，吴越国枢密院来人了，说指定要见你。是或躲不过，该来的终究要来。唉，我命休矣。霞儿，花满楼以后就靠你们了。花姐，花姐，这里是皇上奖赏给您的黄金100两。奖赏？是啊，花姐传递情报及时准确，皇上对花姐这种创新的传递方式大为赞赏啊！大人，此话从何说起？花姐，心思缜密，也就不必太过谦虚了。在下对花姐这种创新的情报传递方式也深感敬佩。花姐，您先故意设计将乳酪味的豆干卖给洛天，又设计让洛天在半路遭遇疯狗的攻击，豆干被疯狗抢走。花姐，您又适时的放出传递情报的信鸽，信鸽为了争夺豆干疯狂的攻击疯狗，负伤叼走情报，而信鸽在将情报送到吴越皇宫后，正好病发身亡。情报准时准点落在皇上跟前。如此丝丝入扣的设计，如此精湛的投放方式，真正令人五体投地，佩服佩服。这次任务果然完成的出乎意料。容我先吃块豆干，别要紧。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那雪花飘，惶惶中日思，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尘年了，那雨无情花淡漠年华，岁月流逝，留恋牵挂。你眼角奄奄，有情渐变，无心插，留来恨难辨。缘来缘去，去不散心呀。不看透，透不过红纱。踏雪寻遍，寻不见他。踏雪寻遍，寻不见他。白发催人老，多年前种下的情莲，摇摇曳曳，一如你笑颜。你我茫茫，你的身影找不到，走过你的心。